们从若是有一天唱甲，我要为你演唱吼，来，若是有一天，来。 我若老甲行袂振动，为伊的心愿，难着心爱的人入房，今年的往事，牵手行过的风雨，美丽爱情的故事，我要为你演唱。好，来第二段。 桥梁的地方要慢慢的推上去了哈。找一个爱你的理由，还不错哦。阿姨嘴巴大一点，爱你的理由，奋斗全然拢无休，全然。 拢几声？拢呢？拢几声呢？拢无休，拢几声？4声哦。拢无休。好来，奋斗全然拢无休，拢哦，4声哦，来，奋斗全然拢无休，来。 再来哦。 为你打造一个，好，雷2声上去哦，打造一个4个字快，然后雷2声上去，为你打造一个，温温暖暖的心。好，修的地方要怎样？乌的抖音，然后把它推出来唱，不要收回来啊。修，为你打造一个来。收，好，到这里，好来，找一个爱你的理由，唱到温温暖暖的时候，来，你家己唱一看吼，找一个爱你的理由，来。 为你打造一个修抖音完怎样？马上换气，马上换气哦，接副歌。你是我今生今世的所有。好，所有的滑音2声的地方，请你加重一点点。你是我今生今世的所有。 也是我掌上的明珠，不是 A 呢，是转音呢 A 明珠，不是 A 明珠哦，好呀，也是我掌上的明珠，A 明珠，好来。 你是我今生今世的所有，也是我掌上的明珠。哪一句要重，哪一句要轻？好，今生今世的所有，我刚刚说所有的2声都加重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句是不是要重？啊，掌上的明珠，你敢会当家填好嘴？你敢会填好嘴杯嘛？掌上的明珠，你要呵护它，所以这一句我们要收嘛。啊，所以你是歌词是有意思的哦。 也是我掌上的明珠，保护伊，感觉哦吼。好来，两句，一个动，一个轻，做我看来。你是我，今生今世的所有，也是我掌上的明珠。明珠，你的温柔，你的优秀。好，这边会突然变低哦。你的温柔。 你的优秀，来。好，下一句放出来，将我灵魂来解救。好来，正边解救了要怎？马上换气唱哦，副歌还有一段哦，来。无论是山崩地也免忧愁。
赞哦！请你好好坐享受，敢好好，敢好好，第一条话音无？好好，毋是好好哦，好好坐享受。来到这位，无论是山崩地摇免忧愁，请你好好坐享受。赞哦！爱无放手，手天长地久。到这位，爱无放手，天长地久。同哦，一世情缘。再一看，一世情缘。万里千秋，好，所以最后那个爱无放手，天长地久较收咧，一世情缘万里千秋，整个放出来哦。好，来这一段副歌来唱一次，无论是免忧愁，请你好好坐享受，爱无放手。天长地久，一世情缘，万里千秋。OK 吗？好。